江啊流域的造林应该是从70年代开始，经过70年的努力啊，整个雅江流域的这个现在构筑起了160千米的和这个宽度1800左右的一个绿色的长廊和护林地带。两江流域的土地沙化非常严重，所以我们现在研究的秀丽水柏枝还有喜马拉雅紫茉莉，就是为了防风固沙。现在我们所培育出来的喜马拉雅紫茉莉已经在试验地有了很大的成效。